没有完美产品，不做理性测评，只唤起你买它的理由。记得关注和点赞。我是宅品主理人牛楠。大家好，618一时手抖上了雷鸟 R625C 的车，痛下血本给大家做次体验。这台电视在优惠基础上通过各种叠加打折券，最终成交价2779元。这样不算晒单返100元的易卡和价值488元的腾讯超级 VIP。注意，这可是 TV 端的 VIP。你会问，都0202年了，一台55寸的电视卖到3位数也不稀奇，小米荣耀1000元售价的产品也不在少数。但如果说它和索尼终端的 X9000G 媲美，你信吗？这是一款源自 TCL 北美发售的 R625 的复刻版，前身外贸机大多是工程机，甚至是残次品流入市场，售后基本可以无视，收货也得看人品，所以国行复刻即便有缩水，这个价格下的服务保障也是没毛病的。看看美版625的 RTINGS 得分，与625价格相当的 X8000G 的分数，成绩接近索尼的 X900F。 巧合的是，编辑部还将625列为最佳智能功能的替代产品，与索尼 X950G 一同收录，所以625碰瓷大法也并非空穴来风。那到底是充值买评价，还是的确实力卓绝？一起进入正题。直下加 VA 是防漏光的前提，加上棋盘分区与量子膜，厚度很感人。也不明白为什么小米执迷于超薄的 LED 电视。首先是画质，是否美美的挂在墙上静态欣赏倒是次要的，否则就是误导消费市场。遥控器和接口一直是国内缩水的重灾区，雷鸟也不例外。接口部分只有3组的 HDMI 2.0， 含一个 ARC， 2个 USB 2.0 接口，目前并没有升级的既定事实。所以 4K 120Hz VRR 可变刷新也就是打个白条。好在整机的做工相当不错，拉丝边框与屏幕的镶嵌缝隙，背部的高平整度和镜面的抛光处理。华为智慧屏采用的鸿鹄818不弱，但只有2个 A73 的大核，625C 4个大核均为 A73， 马里752 GPU 也略高一阶。屏幕面板由华星光电出品，60Hz 面板，不追求 PC 模式下的延迟和刷新表现的话，现阶段观影档是可以接受的。国内出台过 HDR 的行业标准， LED 的峰值亮度不少于800尼特，这一点625没什么难度。对于 QLED 的亮度做大不算难事，难的是高亮影像的控制力。毕竟日常观影不可能获得持续的峰值亮度，亮度失控、高光过曝，眼睛疲劳就是常态了。就好像 CCD 的感光 ISO 标得很高，但控制噪点才是技术活。所以在亮度尼特之上怼大法显然是丧心病狂的。那参数能说明一切吗？开机没广告，启动第三方的应用没广告，说心里话，是不是不适应？有没有不习惯？全白轻微的暗角，直下的通病；全黑则没有漏光，说心里话，是不是也不适应？有没有更不习惯？ R625C 把 Roku 换成了安卓。 Roku 使用相对简单，而且大部分都是国内并不常用的内容频道，所以安卓带来了更广的应用场景，日常使用 Launcher 的流畅度也是不错的。可通过电视卫士安装第三方的安卓应用也比较方便。另外注意外置磁盘分区格式，避免 EXFAT。 下面我们来看看播放器的解码能力。SOC 的相关参数如下。针对全局画质调教的选项极少，都需要对系统和输入信源单独设置。目前个人的画质参数如下，供大家参考。支持杜比全景声和 DTS 解码，可是因为扬声器的素质加上16瓦的功率就是听个响，所以它是交给回音壁吧。画质方面，以在线流媒体的表现供大家主观感受。涉及黑位、复杂光源光线与色彩宽容度、色彩还原以及清晰度方面的演示。
支持杜比世界解码，部分流媒体内容双杜比量标。本以为 625C 复刻能改善1年前海外版的问题，但依旧还是不能令人满意，或者我给出这样的评价：关闭动态补偿，你将获得让人接受的动态效果。当然，高帧率视频输入时，可通过 MEMC 补偿改善效果，这点要好于外模版的 Q825。虽然动态表现一直是 TCL， 不，应该是大部分国内电视都面临的短板，更多是在技术和态度上的敷衍和妥协。总之，索尼积累的底蕴不是指标就可以打败的，花2000多元盘大法是不现实的。其实参数只是产品的先天基因，要靠后天不断的打磨，尤其是对于动态补偿算法的处理，画质在极端条件下的稳定性。625C 对于高光的控制还不太理想，好在这样的表现不会贯穿整部的影片当中。三星陆续将部分的屏幕业务交给了华星光电，但国产屏的素质目前很难与友达、三星媲美。同时，希望厂商踏实的做好软件部分的优化，相信总有一天也会推出真能媲美大法的产品。至于 R617 借势东芝的 6900C、625还魂雷鸟的 R625C 后，会不会在自家的 C11 上热身就不得而知了。但千万别把国内用户的感受当儿戏。考虑65 R625 的促销价格，即便与同级的索尼有一点差距，但性价比不言而喻，绝对超值。奉劝传统厂商后续要专注深耕打磨，我们也不能得了便宜还不知足，至少没广告，硬件的底子不赖，还满足日后用户的自行校色。当然，对于普通家庭，选购一键开机即享受理想画质的索尼才是首选。但问题是，你的钱花到位了吗？